美综合报道，女星小艾安以爱先前于综艺天王吴宗宪传出绯闻，成为新一代现嫂，掀起热烈讨论，就连妈妈都打电话问她是不是真的。对此安以爱郑重否认，并自曝曾喜欢上小钟，但最后未果。安以爱与吴宗宪的绯闻传得沸沸扬扬，据联合报报道，就连从不看新闻的安妈妈都从老家打电话问你跟宪哥是真的假的呀。对此他表示，吴宗宪是个值得尊敬的前辈，且对方已婚，对较为传统的他来说真的不可能。过去他曾与男星李伯祥有过一段情，期间曾多次分合，今年一月两人终于下定决心断前进，从此分道扬镳。安以爱透露，真正曾让他动心的人是小钟，过去两人一起出外景时，他提着很重的行李，这时小钟出现在楼下等待，并帮他提行李。另外玩水上游戏时，他的假睫毛不小心掉了，对方还特地帮忙瞧好，贴心举动让他大赞小钟是个温暖的男人，更说让我兴起想一辈子照顾他的冲动。可惜男方没有意愿，让这段搭相思无疾而终。安以爱的绯闻连不看新闻妈妈都关心。三是自安以爱脸书，安以爱左否认与吴宗宪的恋情。凡是自安以爱脸书，安以爱曾对小钟动心，凡是自小钟脸书。